Hello 吧，今天给大家开一台魅族21啊，刚刚到货，新鲜的热乎的啊，618，12+512的白色啊，看看啊，12+512白啊，行，然后咱们开箱啊。然后一样，强迫症是开箱法啊，必须每一边拿这种美工刀给它刮开啊，这个不能伤害原有的这个膜啊，追求完美啊。再来这一边，好，完美，这膜留着别撕啊。这阻尼有点像 iPhone 4那阵儿了啊，感觉很像，学到精髓了。放在一边。热爱无界，到位了啊！拿出来，魅族二一就静静躺在这里，优雅啊，优雅，往上一拿，优雅，优雅，包装里，充电头啊。这个就开过无数遍了，就不拿起来看了，好吧？咱们主要还是看手机啊。这个线应该是在这个盒子里吧？搂眼，可以获得 VIP 注册，24小时客服助理查询。亲爱的魅友。感谢你坚定的选择魅族21系列，宇宙有趣，星火成聚，期待与你携手探索缤纷世界。无魅友不魅族，热爱无界。行啊，这段感人肺腑的发言挺感人肺腑。好，这是充电线啊 ，Designed by 魅族。行，优雅。这网上都说这壳质量不行，咱们也看看这个壳啊。哎呦，我现在我都不想拿出来了，我已经感觉到它，我这比没有强吧？行吧，比没有强，我就不用了啊。这么好的设计质感，我就不用这壳，保修成书，使用说明。哦，这边是 NFC 啊。还是带 NFC 的，所以它这个 IC 这个环闪这儿也是一个景深镜头，相当于它是三镜头。OK， 也有红外遥控啊。OK， 好了，烧。这就拿出来吧，晚点就用了，这就装起来吧，就不用了。哇，开箱开箱。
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。先把这个撕掉就没有保修的贴给揭掉没保修了，好吧。我看我怎么能不伤害这个一次性的套套，给它拿出来啊，这样可以。呜呜，优雅，仔细瞧瞧。之前还想过要不要买个二手，因为这个贬值也很快啊。哇，这个做工还是可以哈。行，然后正好我看了看那各种二手平台哈，二手价格大概在2700吧，还是2000多少？2700多，2700左右好像是，我记得。然后犹豫再三，一想也618了，就看，官网这活动不错，然后就在官网买了，3000出头的价格啊。还是很香的，哎，这里是什么呀？这儿好像被刮了，能看清吗？这里，就是这儿，还是能看到的。这个痕迹。不知道能不能擦掉啊？我试试。这个好像擦不掉哎，可以，可以擦掉。这是什么？能看到吗？起了一个毛茸茸的东西。你看啊，我给它。应该是胶，是吧？是胶。行，既然能擦掉，不是边框的那个划痕就行，擦掉了。擦掉了，那就可以啊。行，整体质感还是 OK 哈。这种白色面板啊，就是。可远观，优雅，优雅，这种激动的心，颤抖的手啊，开机，开开没？要长按那么长时间吗？伴随着一声清脆的震动，弗莱米，选择语言，看一下这个按键哈，按键整体做工，目前来说还 OK 哈，还 OK。屏幕不知道通过镜头看效果怎么样啊？我也是冲它这块三星的屏啊，现在各种国产手机的国产屏，我也是有点摸不着头绪了啊。每一块都说挺好，后来想了想，三星的肯定差不了，就还是选择了三星的屏啊。再加上四边等宽版本的三星 Galaxy S25，行，挺好。屏幕观感不
不知道啊，每个角度都给你们摆一下吧，你们也看一下这个角度啊，然后这个角度，这个角度。这个角度还 OK 吗？这么着斜着这个角度，这个我觉得整体来说还不错吧？好吧，行，那咱就激活了哈，激活，继续。也是为了 Flyme 的 AIOS 啊，点击去吧，一会儿再联网吧。现在不连网络能直接激活的手机也不多了啊。边框控制，我看看啊，它这个四等边儿，是啥呀？听筒里有个什么东西？也吹不掉。网友们看看啊，在这个位置，不知道能不能看着啊？这里边有个白的，就这儿，是个什么脏东西吗？也。弄不掉就不弄了啊！哎，这个指纹是怎么摁怎么爽哈、啊，咱先录指纹，摁个密码吧。啊，它有提示啊，为了保证这个指纹效果，不贴膜或使用官方贴膜。这个伴随着的这个震动很舒服啊。前些天用的那个小米14，本来想着也是长期用哈、啊，我也是从那个魅族的那个手机转过来的，魅族的18啊。然后啊，录入成功了，再添加一个吧。然后一用小米的14标准版，哎呦，这个指纹呀，一言难尽，很松垮，反正跟魅族比很松垮。我本身也用 iPhone 嘛，跟 iPhone 就更没法比了。其实我觉得魅族的这个手机的震动，真的是让我有一种肌肉记忆啊，就是这也是我选择手机的一个点。人脸就不录了，这是 IC 语音唤醒，这就不用了。M-Back 我也不用，我就是经典的那个安卓导航手势就可以，就还是新手机。这都是啥？开始使用，哇，这。有点好看了啊！负一屏我也不用，能直接把负一屏关掉吗？上滑搜索不用，负一屏也不用，下拉呼出这个也不用，桌面图标数字通知吧。控制中心，通知中心，看了吗？这儿滑就是我最喜欢它哪个呀？它有一个这个隐身模式，这个我觉得超好用。隐身模式，
视效增强是啥呀？好吧，就把这隐身模式，这是深色模式。啊，它这个正感很好啊，低电量挪下来吧。行，那就这样，简简单单的啊。这个隐身模式超好用，就是，你看，你就点一下，就 OK 了。然后它这就会出现这么一个小帐篷的标志，能看到吧？我用过那个小米的那个隐身模式，还有那个。荣耀好像现在也有一个，我昨天去看那个荣耀200也有，他们都是点一下之后，再就是你点完这个之后，它会再出来一个弹窗，你再点开启，然后当你关的时候，它还再出来一个弹窗，那你关闭，小米那就直接跳到设置里隐身模式那选项那儿，你点个关闭，感觉好麻烦，你看这，对吧？哎，就这么优雅。非常好，非常好，行，连个网啊，负一屏关了，上滑下滑的手势都关了，不用啊，同意，行，我连个网，无线网络啊，稍等，这真的好看，不得不说，还得再说一遍啊，真的好看，看个配置吧。16的，这扩展内存这功能必须关闭啊！不用，从来不用啊。安卓14的版本，512的，安卓版本也是14的啊。第三代骁龙八，优雅啊！联网，联网。首次联网提示，必须完成模式啊！又提示了，这个确定吧？这个还是很好用的。已连接。一般的像这个双无线加速。这个我都不用啊，也没去设置过。说实话，有的我也不知道具体是啥功能。这开放网络得打开吧，然后，目前这个动效看有，就这样吧，就不调0.5倍了。这个我先把，魅族有什么广告是一定要关的吗？它这还是很克制的哈，基本上这我都不用。哇，这都可以写，这我更不用。哎，同时选择多个软件卸载，震动这效果，哎。直接点卸载，哎，没有震动。小米那个卸载软件的时候是有震动的，这个没有。哎，顺序就摆过来了。壁纸插件主题，其实它各种智慧建议的我用的也非常少，好吧？游戏中心卸载，这个根本不会去用啊。计算器，其实计算器我建议它加一个那个亲戚计算器，像小米的那个自带计算器一样，计算器我就给它挪出来了，好吧？
好吧，这个我还是很高频使用的，放在这里。出厂自带电量百分比，66%。看看有没有系统更新，直接进入。有稳定版啊，他们说这个版本更新以后，你就可以申请那个 Flyme 的 AIOS 了。哇，这个版本都5.66 GB，这么大吗？为了 Flyme OS 就直接更新吧，修复了很多问题啊，还是行。那个搜一下，魅族服务，这都自动更新就不用了。商店，行吧，这个我就不去这样去操作了。这游戏不玩游戏，其他的我就都更新一下吧，都更新一下。这哔哩哔哩就忽略吧。然后咱们上微博看一下那个 Flyme AIOS 现在更新支持什么功能啊？人血。直接震了两下，他你说他老给我推荐这种内容，你说这种广告其实也很烦人啊，这还像这种，高二零七，啥意思？没懂啊，没看懂。搜系统啊，下一步，这位置权限就，算了吧，要啥位置权限呀？这也取消吧。发布会上咋说的？发布会上那个 Flyme AIOS 啥时候更新呀？这儿，这个系统是机型，适配机型，7月是稳定版，内测版是23号，功能上线。现在已上线的，就是这些。7月份，哎，7月份不就是上稳定版了吗？是不是稳定版是7月吗？那内测的时候会不会有这些功能呢？不知道，理论上应该是有。8月份也支持通话实时翻译，哇，果然是三星 S25 啊。行吧，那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，好不好？
然后 Flyme AIOS 有视频吗？魅族科技，看它最新的广告。啊，这个看视频很少。视频还行吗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观看哦，拜拜。